Hello，各位法拉利的准车主们，大家好。差不多一周没给大家录视频，因为这一周我不在杭州。然后的话，前2天回来了，正好就是杭州的天气也变好了嘛。大家可以看到，今天天气其实是非常好的。所以说，给大家今天分享一下我最近遇到的一个问题，就是上次跑山的时候，我给大家在视频里面也说了，就是我的轮胎呢是被扎了一下嘛。就扎了之后，我就出于安全考虑，而且那个轮胎本身也开了挺久了。然后的话，我就换了这样一套 Cup2R 的一个新轮胎。但是呢，换了这一套新轮胎之后，遇到一个问题，就是刹车异响非常严重。这个等一下上车给大家听一下。当然，这个也去问了一下 AI，就是换了轮胎之后，这个抓地力变了之后，确实是可能会出现这样一个刹车异响的问题。所以说的话，今天去法拉利 4S 店里面去看一下这个刹车异响的问题。然后的话，法拉利 4S 店因为在杭州滨江这边嘛，离我很近，所以说的话，今天正好有空就去看一下。好的，现在已经到这个车内了，然后的话带大家听一下现在这个异响是什么样的。当然，为了让大家更好的听清楚这个异响的话，我是切到了纯电模式，就没有发动机的声音影响大家去听。然后的话，在听之前呢，先给大家简单说一下这个问题，就是它是刹车温度没起来之前其实是没有异响的，就反而是刹车温度起来之后才会有这样一个异响。比如说现在咱们要右转减速，对吧？它这个异响其实是非常非常严重的，而且重刹是没有这个异响的，就是你只有轻轻的刹车的时候，或者说这种半刹不刹的这种状态，它才是会有这样的一个异响的。前面是个红灯，咱们再听一下，就轻轻的踩下，对吧？这个刹车的异响其实是非常严重的。虽然我知道就是碳陶刹车在这个温度没起来的时候，确实是会有这样的一个异响，但我换了轮胎之后，这个异响其实是变得非常非常的大。所以说的话，等一下咱们去这个 4S 店里面看一下，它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原因，然后看 4S 店的话是怎么解决这样的一个问题，好吧？2000 years later。Hello 大家好，现在是已经来到了第2天。然后昨天的话，因为法拉利 4S 店那边是比较忙，车比较多，然后的话就一直没有轮到去检查我这辆车到底是什么问题。今天的话，他们有空去检查了一下，但把刹车皮拆下来了之后看了一下，刹车盘跟刹车皮其实都没有什么问题。然后他们就把这次异响就归结为是换了轮胎之后导致的。当然，他们也有这类似的经验，说是以前458、488这些也会有刹车的异响，但其实法拉利他们把异响不归结于一种问题，毕竟是这个碳陶刹车它都有一个异响嘛。但是呢，只是我的这个异响确实声音比较大，他们也说第一次听到有这么大的一个异响，但是从机械层面来说确实也没有问题。那就他们给我的方案是说让我先把原厂的胎换上去试一下，说先不要用 Cup2R， 那也就只能这样，也就不了了之了。然后现在的话，我是去另外一个杭州非常有名的296车主那边去看一下我这个问题。然后这个296车主就是咱们都知道的发条叉叉叉，咱们的老朱对吧？因为我离老朱是很近的，就几分钟的距离吧。然后法拉利 4S 店的话离老朱这个店也很近，过去也是几分钟。我现在就把这辆车开到那个老朱的店里面去做一个刹车的保养、刹车的清洁，看能不能把这个异响问题给解决。如果说这个异响解决不了的话，那我可能就得自己换一个新的刹车皮。当然我是本身要跑山什么的嘛，我是想换一个可能更赛道一些的配置的这样的一个刹车皮。虽然说前2天本身是想换的，但觉得有点贵，但又出了这么一档子事之后，看来是不得不换了。就看一下这个刹车清洁能不能把这个问题给解决。如果解决不了的话，那可能就得换一个新的刹车皮了。当然，换了新的刹车皮也不一定能把这个问题解决，那只能说是找个理由去给自己换一套新的刹车皮，就只能是这个样子了。然后的话，最近有空的话，我会把我原来的那个原厂的轮胎我换上去测试一下，看到底是不是这个轮胎的原因吧。A few moments later， 转眼间的话，我们就已经来到了老朱的店里。大家可以看到左边就是老朱的这个店，然后现在咱们开上去，然后让他们看看到底是什么问题。OK 了，家人们，现在咱们已经到这个老朱的这个修理店了。然后的话，我让老朱他们的修理工帮我把这个刹车给保养一下，就是把刹车皮取下来打磨一下，然后把上面的粉什么的都给清理一下，然后看看能不能把这个异响的问题给解决吧。当然，就是法拉利 4S 店里面肯定也能做这样的一个动作，但就是法拉利的缺点嘛，就是贵嘛。对吧？那老朱这边就便宜一些，我就在老朱这里做喽。当然非常遗憾的就是老朱他不在国内嘛，大家看上面 OK 了家人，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得清楚，给大家放大一些 OK 了家人，对吧？非常的攒劲。但这个不是重点，我发现这里有一台狠货，有一辆458的 Special 阿里，但在老朱的店里面提阿里2个字好像不太对啊。多帅哦！哎呦，多帅哦！好的，现在就等他们帮我把这个刹车给保养一下、清理一下，看看能不能解决问题。给大家看看具体是怎么搞的，就是把刹车皮拿下来之后，在砂纸上去稍微的磨一下。然后这个地方有个要吐槽的点啊，就是老朱的这个店里面有空调，但是不开呀！妈的，杭州这个天气真的是热死个人了，我操！
当然，肯定有人会说，哎，你换了个轮胎，真的会影响这么大吗？就是异响会这么严重吗？当然，这个确实是有可能的。当然，这个比较专业的这个问题，我就不在这里给大家说了，因为我也不是专业的。就大家如果想了解一下的话，可以自己问一下 AI，就是换了轮胎之后，抓地力变化之后，对刹车这个影响确实是有可能造成这个异响的。那肯定也会有人问了，哎，你为什么要换 Cup to R 呢？因为我上次说我要换一套 Cup 2，对吧？有人就在评论里面说，就你平时也不下赛道什么的 ，Cup 2用不到啊什么的这些，对吧？当然，这个地方先可以说一下为什么后面换成 Cup to R 了。是因为我订的是 Cup 2，他给我发过来的是 Cup 2R，那我就勉为其难的就占了这几千块钱的一个便宜，那不占白不占嘛。但 Cup 2R 的问题就是它不太耐磨嘛，可能开个2、3千公里就没了，对吧？就你暴力驾驶2、3千公里就肯定就没了嘛。但既然他都给我发过来了，那这便宜不占白不占，我就选择了这个。那为什么要用 Cup 2或者 Cup 2R 呢？还是因为本身也有这样的一个跑山的这样的一个需求，而且我可以等到工作温度起来了之后我再猛猛踩嘛，对吧？但缺点也很明显，就下雨的时候没法开这个胎，因为这个胎温度起不来，其实滑的一批，对吧？那我后面我还有一套原厂的轮毂，我可能后面我再想办法把原厂胎拿过来，或者说我再订一套 PS4S 的轮胎，我换着用。然后就这个就是我自己的想法了。当然，肯定很多人也不太认可我这样的一套方案，说哎呀，这个轮毂这么便宜，对吧？然后你的轮胎又这么好，对吧？什么什么的，那这个就只能说是每个人的想法不一样了。因为很多跑赛道的、开修理店的朋友，对吧？他们的轮毂都是国段的，然后他们赛道那么激烈的驾驶从来没有断过，对吧？但很多人都会说，哎呀，你的这个轮毂怎么这么便宜，对吧？啊，我觉得这个就是消费观不一样了，该省省，该花花。然后如果说这次刹车保养完还是会有这样的一个异响的话，那我就准备去换一套黑吉德的这样的一个刹车皮，就直接换一个赛用的刹车皮。因为我对于这个安全还是比较的上心的，就是刹车呀、轮胎这些我都是非常乐意去花钱换成非常好的这样的一个品牌或者说这样的型号的。当然这个轮毂的话，说实话，国段我是因为知道身边有很多人用这个国段没有出问题我才换的国段，并不是说我为了省这个钱呀什么的。而且我也看过 BBS 的轮毂，其实正品断的也挺多的，对吧？就没有必要说一定得说是 BBS 好 HRE 好，国段就是傻逼，对吧？这种话我觉得也没必要说，反正我用下来感觉还行。那咱们就等这个老朱店里面把我的这个刹车保养好之后，咱们上路试一下到底有没有效果。A few moments later， 家人们，不太 OK 了呀，不太 OK 了呀！刚在老朱的店里面做了一个刹车保养，磨了一下，清理了一下，但异响还是有，我刚开了一圈，异响还是有。现在这个问题，就是老朱这边店里面给的一个猜测，说是可能是轮毂的问题，因为换了这个 Cup 2R 的这个轮胎之后，其实抓地力是好了非常非常多嘛，那可能以前没有的一些共振异响，它就会传导上来。什么意思呢？比如说它有一种猜测，是因为我换的这个国段的轮毂强度不够，然后现在又由于呢这个 Cup 2R 的这个抓地力太强了，就会导致以前的一些可能并不明显的一些共振呢，现在就被加强了，加强了之后就传到了车内，就导致了这样的一个异响。所以说的话，明天我打算去迈驰那边先把我自己的原厂轮毂拿回来，然后换上去，然后去试一下这个到底是不是这个轮毂的一个原因。很心累呀，很心累，搞了这么一下午，最后还是没有解决问题。明天还得去一趟，哎呀，你看这个异响又来了。明天得去迈驰那边把我的轮毂拿回来，去换上去，去试一下。正好我明天也要去迈驰，因为我的那个尾喉，对吧？熏黑的尾喉是已经掉漆了，就明天要去迈驰那边去换一下那个尾喉，就正好把我的那个原厂轮毂拿回来换上去去试一下。然后的话，换完了之后，我再慢慢的收一套原厂的 SF90的轮毂吧。这个国段的这个强度看来还是不太行啊。好吧，那今天就先这样，咱们明天再见，拜拜。2000 years later。Hello 啊，各位法拉利的准车主们，现在已经是第3天了，然后继续去解决这样一个刹车异响的问题。然后我昨天想了一晚上，我觉得还真有可能是轮毂的一个问题，因为你像 Cup 2R， 其实很多296的车主都改过，你像老朱也改过，对吧？他们就没有这样的一个异响，那为什么我就有这样一个异响呢？然后现在的话就是去迈驰那边去拿我原厂的一个轮毂，然后这个地方要说一下，其实轮毂并不是在迈驰，我这辆车当时是在迈驰买的，然后当时就迈驰的销售推荐了一个离他们店很近的一个合作的一个轮毂店吧，然后我在那里换的这个就是国段的轮毂。但是呢，我当时是没有去研究他给我换的到底是什么品牌的国段的轮毂。就昨天我问了一下之后，是一个非常非常差的一个，应该说是没有品牌的一个国段的轮毂。所以说的话，我现在是猜测，还真有可能是这个轮毂的强度不够导致的这样的一个刹车异响。当然这个就有点打昨天的脸了，就我昨天说这个就是国段的轮毂没有问题什么的，现在又出这样的一个问题，对吧？当然这个地方得说明一下的一个点就是，我说的这个国段轮毂，我说的是这种可能稍微有点名气的，或者说品牌比较大一点的这种国段轮毂，确实是没有出这个问题。但是我没想到他们给我换的是一个非常差的这样品质的一个国段轮毂，所以说出现这样的一个问题应该也是有可能性的。所以说的话，现在就去迈驰那边，然后把我原厂的这个轮毂换上去，然后再看一下有没有异响。如果说有这样的一个异响的话，那可能就不是轮毂的问题；如果说没有异响的话，那就已经实锤了，就是这样的一个轮毂的问题喽。那这样的话，后面我就会再去收一套新的轮毂吧。我现在是在纠结，现在是2种方案。第一种方案的话，就是直接收原厂的 SF90或者说296的这样的一个锻造轮毂。
这样的话就问题会比较少，就会省心一些嘛。毕竟是原厂的，应该就不太会出太大的问题。第二个方案的话，就是继续去买国段，因为国段的优点就是你可以去定制你想要的形状嘛，就是你的这个个性化是可以得到满足的。但是这次去买国段的话，肯定就会找一个比较大的品牌了，就不太会去买这样一个小品牌或者说甚至没有品牌这样的一个情况了。A few moments later， 兄弟们已经到了，然后现在的话，麦驰推荐的这家店就在给我换轮胎、换轮毂了，然后同时呢，把这个尾喉也一起换一下。哎呀，这个就是拆下来的轮毂。现在已经有一个后台是已经把原厂的轮毂换上去了，现在就做一个动平衡，等到全部换上去之后，咱们试一下效果怎么样。Hello 啊，兄弟们，后轮已经换好了，再给大家看一下尾喉。尾喉也换了一个全新的，现在就 OK 了。现在就等这个前轮换好，就可以去试一下到底是不是轮毂导致的异响了。A few moments later， Hello 啊，兄弟们，原厂轮毂已经换上去了。然后刚才我开出去加油的时候试了一圈，异响确实是没有了。然后改装店的老板也很郁闷，说这个情况他们也没有遇到过。然后人也比较爽快吧，就直接把钱给我退过了。那这个事情就只能这个样子了。就是我最近2天就先用这个原厂轮毂先用着，然后后面再收一套。看看是收原厂的锻造轮毂呢，还是再买一个可能强度更高一些的一个锻造轮毂？那这个就只能后面再说了。如果后面换的时候可以再拍一期视频。然后现在的话是在麦驰名车，带大家随便逛一逛看一看。主要是我记得有一辆狠货在这个地方，这辆488 Pista 的敞篷，怎么样，很帅吧？主要这里面车很多啊，我刚开进来的时候，妈的胆战心惊的。随便带大家看一圈就 OK 了。现在的话是麦驰这边觉得我这个改色跟改内饰改的比较好，然后他们拍一下照片，当做一个案例去给客户去分享一下。那这一期的视频就到此结束了，花了3天时间，终于把问题给解决了。那就这样，拜拜。